今天啊来到海边啊，这个位置呢是这个银泰海景花园和滩阳荔湾那个交界的地方啊，南边的海边。然后呢，我们小区啊有一个清华大学的一个老师，一个教授吧啊，他说他发现一个乌龟石，就在这一块儿。我看这块比较像啊，但是过不去。我把它推进一点看看啊，像不像个乌龟啊？那个龟头都能看得见啊，还张个嘴。来，我再换个角度看看啊。这个地方的沙滩的质量很差啊，它不是沙子啊，它是一种泥，所以走起来的话，很难走啊，或者是泥沙吧，带泥的沙子啊。从这儿看看。这块石头，这个大家说了算啊，看像不像乌龟石啊，也就像不像个乌龟吧。我看是有点像的啊，不过挺大的个儿，要是个乌龟也是个大乌龟啊。眼看着涨潮了，这水哗哗的就过来了。这是我刚走过的痕迹，脚印，泥泞的脚印。看海边啊，这有些石头啊发黑，黑色的石头。然后这黑色的石头呢还发红。我想吧，可能这个石头里含铁矿啊，发红就是因为它生锈了嘛，铁锈红。看这是不是石头发黑，外面发红啊？不知道我的理解对不对啊？黑色的矿脉啊，在海边，也就是滩阳荔湾啊，这南面的海边。就看这边的啊，黑色的礁石或者岩石啊。这个在小石口也有啊，这种颜色的。有的时候咱们在海里面可以看到一块一块的，黑色的这个鹅卵石吧，也不叫鹅卵石，不圆滑啊，就可能来源于这些石头啊破碎以后，被海水冲刷到各个地方啊，就类似于这样子的不规则的小石头啊。而且它的重量好像要比一般的石头要轻一点啊。哎呀，这个挺重的。这个挺重的啊！现在我们又来到了老虎石跟前啊。从这个后看是不像的啊，这找好角度，叫卧虎石吧，就这个角度啊，卧虎。就是可惜啊，当时的施工人员啊，这个用那个挖掘机啊，铲了一家伙啊，给它破坏了。后来修复了一下啊。希望这个颜色将来和这个修复的和过去的岩体的颜色一样啊，融为一体就好了。现在还能看得出来啊，这一块是补上去的，真像那么回事。老虎啊，今天是落潮，所以说这个老虎石跟前都没什么水啊。要涨潮的时候，这个老虎跟前会被这个海水包围啊。哎，看这里的石头啊，这是青石和那种红色的石头混在一起的啊。刚才啊，我们在滩阳荔湾前面啊，南面这块找，没找着，他给我发照片那个乌龟石啊。后来我打电话问了一下在什么位置啊，他说是在灯塔这边有一个庙，庙的前面这块地方啊。我们现在又折回来了。刚才是从那个儿童乐园那个地方往滩阳荔湾那边去的啊，现在又在按着海边走过来了，看看能不能看到那块石头啊。看咱们那个灯塔啊，上面那个玻璃房啊已经起来了，都镶好玻璃了，将来是可旋转的，应该是啊，一个旋转餐厅应该是。哎呀，这边的石头也是半黑色的啊。
哎呀，还有一个洞，他们说这个洞像什么？像和尚洞吗？看看这个洞，这个石头呢还有一个眼儿，是人工啊，这钻的眼儿，是不是这石头是雕过来的呀？这大石头啊，在这附近啊，看到庙了啊，在这附近找找那个石头吧。看这个地动山摇啊，这个山体啊都倾倒了，才能出现这种痕迹啊，一杠一杠的，一格一格的。啊，在灯塔的南面啊，这一块石头啊，他们说这个地方呢像仙人桥，说取名叫小仙人桥。啊，刚才在海边啊看了大圈没看到啊，我给大哥又打电话，我说到底是什么地方？他说在这个岸边你是看不到的啊，只有上去啊，在那个咱们观海步道啊，然后往底下看才能看出来啊。所以我现在呢换角度啊，这是咱们的一个这个海王庙吧，或者龙王庙哦，就这一块吧，灯塔前面。啊，我现在来到了灯塔南面啊，这个观海步道上啊，现在呢，我看啊，应该是这颗石头啊，大家看像不像个龟啊？这个大哥说了啊，这个看这个龟得要有圆啊，没有圆是看不出来的啊，就这么一个角度能看得出来像龟啊。看这个头这个部分吧，还有一道裂缝啊，代表头啊，头和身体的这个分割部分啊，像不像一个大龟啊？大家凭着想象啊，我觉得还是蛮像的啊。这是龟体、龟头。今天是这个退潮啊，他给我拍的照片呢是背景都是海，挺大的个儿啊。再仔细看看啊，像不像一个龟啊？这个面朝东。我再走走看看啊，走走看看，变角度以后怎么样？哎，从这个角度看也是蛮像的啊。像不像个大乌龟啊？大家说啊，大家说。